惊涛巨浪的 GIFT 双显时间进行设置的十分巧妙，以现实带动过去，将悬疑和大案一一道来，几乎是女主一个人的独角戏。从海南自救到汪宇洋求生，电影将绝望和孤独展现地淋漓尽致，又用一个大反转将信念和力量烘托得那么悲情和动容。大量空中俯瞰的镜头，无边大海，一叶孤舟，人类之渺小，现实之残酷，三两画面就窥探到真实。真人事件改编，没有过度夸张，也没有过分渲染，虽然小众而不商业，但依然足够震撼。其实灾难只是电影的表象，爱情才是其真正的内核本质，因为你终究还是会为他一个人坐在沙滩看海听风而心碎。青年演员的试金石片表现很不错，在所有海南或此类主题的影片中，这一部算不得出众，但也并非软柿子。要求女主像乔什·卢卡斯一样冷静显然过分了，要求男主媲美罗伯特·雷德福也是难得一遇。角色就是普通青年男女，演员也并非极有潜力，能够沉下心表演，演得很入戏，没有造气，就衬得上这一主题了。所谓英雄时刻大多数是简单和偶然的，我想现实中这是一位坚定的素食主义者有强大的求生欲罢了。但片中两人感情戏太赞了，都担心演员们现实中另一半的观后感受，看着荧幕上都这么般配浪漫，一边是温馨甜蜜，一边是惊险迭起，这样的双线叙事让观众有了一定的情感共鸣，整体代入感较强，角色刻画细腻，在众多灾难片中另辟蹊径，更像是坎坷动人的爱情故事。影美的让人心颤，风平浪静的时候完全可以当作风光片看。开场那个拉升鸟看镜头是我的菜，有一种被绝望吸进去的眩晕感。有几场水下戏拍得极为成功，尤其是山间跳溪那一场，诗意盎然，孤岛情节相濡以沫，我简直太吃这一套了。两个环球旅行家跑了大半个国家才遇见彼此，这世间的一切都如此美好，还是真实事件改编，连演员和原人物的那么像，果然世间有人活成了我想要的样子。在人性最残忍的时候，女主对男主是真爱呀，一直不离不弃，各种照顾。跟着女主度过了一个惊心动魄的夜晚，难以想象41天是如何度过的。游泳真的是一个生存技能，在海边自由地游泳、潜水、帆船、冲浪，真的好羡慕。本剧让冒险没有了紧张绝望感，也让爱情显得平淡，虽然其后发现这种方式有其目的与意义，但恍然大悟后的那点触动也只像水面的一点涟漪。深陷绝境之下的所有相互鼓励与陪伴不过是一场幻影，爱人早已在海南中身亡，历经艰辛绝处逢生的只是女主一人，被女主的求生信念感动了，感慨爱情的伟大和在生命面前活着才是最重要的事。反转确实让人惊讶，近年来像这样的电影比较多了，本片的特色就是尽量还原一个真实的故事给我们，没有刻意煽情，没有宏大的场面，反而给人真实的感觉。一直在想女主真坚强，男人真靠不住，于是到反转部分震惊了，原来是这样，故事很真实，如果是我大概是坚持不下来的。本剧全程双线行，导演功力深厚，女主演技精湛，简单的海南事故被演绎成为为爱坚持、为爱改变、为爱众生的文艺爱情电影。一个女人一夜孤舟，在苍茫无际的浩瀚波涛里，用不熟悉的六分仪导航，驶向千里之外的港口，孤独、恐惧、寒冷，幸好有因伤不能动的男友相伴鼓励指导安慰。到了片尾才知道男友只是女主的幻想，男主早已遇难，震惊之余却又在情理之中。导演把大海的狂暴、残酷、壮美展现得淋漓尽致，原本单调乏味的单人航行拍得如此震撼人心，信念和爱情既悲苦又让人动容。
故事根据真实事件改编，在海上漂流41天后获救，所以现实比故事更离奇更震撼。片子的最后，女主还是热爱大海，还会继续孤帆远航，虽然胖了丑了，但依然勇敢，依然无畏。真正的勇士敢于直面惨淡的人生，真正的爱情会改变人生。两个人短暂的相遇却成为了永恒。漫长的海上漂流因为对男友的爱而独自撑了下来。我会爱你到永远。平时的真实事件和绵长的爱，说明爱情的力量还是无敌的，或者说是信仰。从女主被叫醒那一瞬间还是非常震撼的，幻觉处理的蛮妙的，让人怅然若失。故事让人觉得就是切身体会的真实，没有太多的渲染，就是一望无际的大海，就是那种绝望到死的境界。最后的求生欲大概就是人性的本能，不知道为什么要活，但就是活着。